大战一场完的雄狮带着战利品打算找个地方大快朵颐一下，但奇怪的是，狮子走到一半忽然停下来，它静静地站住，一动也不动。这到底怎么了？难道他生病了？还是刚被女友抛弃失恋了？只见他低着头，身体完全静止不动，也不吭声，也不四处观望。这到底是怎么了？连附近的两脚兽都觉得很奇怪。事实上，狮子很少出现这种行为。此时的狮子心里想：哎呀，你们这些两脚兽，想来看我就静静的看就好，干嘛弄些四脚的破铁皮跑来跑去，简直是吵死本王我了，真头疼。噪音果真是影响狮子行为的元凶。就在所有车子都停下来安静之后，狮子又开始往前走，但看起来还是不太有精神，甚至连经过母狮看都不看一眼。这时母狮打了个哈欠，事不关己地对狮子说了句：看吧，我早就跟你说过，这些两只脚的动物才是你最大的威胁，现在有感觉了吧？哼。